老板，修车。叫老板呢？您回什么头？不修。不修，那我来修。哎，咋了？奔驰 C200，冷车启动有异响。我看一下吧。你看你那样。大家上头想把新摩托这个疼。啥玩意儿？他说你闲着也是闲着，给他把车启动一下。哦。加油！好嘞，一会儿。经过检查呀，这辆奔驰 C200异响来源我们判定为正时连轮磨损增肌过大所导致的。好了，开活。去拿一个铁的小刀头。正时连轮我们已经开卸开了，经过我们检查，近期排气连轮处于磨损状态。这种磨损会导致启动延迟，同时也会伴随冷车启动异响。我们把它更换掉，就可以解决此类故障。
Party im Gange. Gesundheit. Wenn du mich fragst, wo's am schönsten war, sag ich, war eine harte Überfahrt. 10 Wochen nur das Deck geschrubbt, hab die Welt verflucht, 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 没错，完了我就给你。好了，故障解决。Jag kan stanna på TV med maskinen mot väggen. 你说人话。他的意思是，您去把机舱清洗一下，因为您清洗的机舱比较专业。哦，这么地啊，好嘞。老板，啊，你洗的机舱就是干净。是吧？我也这么觉着。好了。